我们来试试看这个吸盘怎么帮忙把船搬上去。我的船是 Hobie Revolution 13，大概船重30公斤。我想比我船重的人也很少了。先看一下船上的吸盘怎么放，大概就2个吸盘。这吸盘网路买的啦，我看这样子大概差不多。一个吸盘80块很便宜，车顶架是原来大家都有的。然后现在把这个交给我老婆来录，我来示范怎么搬。OK。好了，不要停。